那我为各位介绍一下我们的活动。我们会办这个的目的跟动机是想要让我们所有会众可以传承经验，各校分享自己在系上的经验，或者说运作上面的一些经验。还有我们会希望就是与会的会众们可以就是交流各校的活动，去互相学习一下别人有什么样的好活动，或者是学术性的活动。好的，那我们再简单的说一下我们的活动资讯。原则上，我们这次参加报名的人是以系上的新干部和旧干部为主，会长、活动长、公关长等等的。日期是定在6月7号礼拜日中午12点的时候。地点的话在高雄。那餐厅的部分我们会选在捷运站近的一个地方。那依照人数的部分，然后再订餐厅。那携带物品的话，名片还有自己系上要交流的活动和活动特色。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简单的说一下我们活动大纲。我们有分成3个活动，第一个是认识，第二个是系会问题讨论，第3个是活动交流。那我一一的跟各位介绍一下。首先，第一个活动是认识。认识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开场会让大家轮流自我介绍，认识一下每个系上的新干部和旧干部。再来会玩一些团康性质的游戏，让大家就是更热络。接下来第2点的话，我们在活动设计上是以交流为主，我们会提出一些系上的问题，比如说，我们的干部如果不够积极，该如何改善呢？或者是说，我们如何增加系上的活动参与率？这些都是我们系上的系会里面常常会遇到的一些状况和问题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会邀请的是卸任的干部们，还有会长们来帮忙，就是做解答，或者是交由各校的干部来帮忙解答。我的目的是希望我们这些问题都是我们系上会发生的。那我们当一整年的干部和会长们都很有一些经验，还有经验分享。那我们希望是结合大家的资讯，还有大家的智慧去解这些题目，然后让下届的新会长、新干部们在面对问题的时候可以更快去解决。好，这是第2个。第3个活动，我会主要是在各校会轮流分享自己的活动。像我这次有跑嘉义区和屏东区这几个地方的时候，我学到一些学术性的活动，像中正他们可能就会办一些什么影片的比赛，然后让他们学做影片和 PPT 等等的，或者说他们有举办一些名人讲座。那我们会请各个学校去分享他们自己系上学术性的活动，或者说玩乐性质的活动，然后也可以让就是各个学校去参考一下，别人有什么样好活动，可以让自己在新的学习，或者说大家可以就是跨校的联合办一个大型活动。对，这是第3个活动交流的目的。好，接下来结尾的部分呢，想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这次是很有心想要办这场活动，因为我们之前有停办过了。那这次在这届想要让这种有意义的活动可以顺利的举办起来，也希望就是在座的各位可以相挺，让这次的茶会能够盛大举办，也把这个交流的精神传承下去。以上就是我们的活动资讯，欢迎就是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就是拍张照。然后我是这次的负责人联络人，我叫于双全，这是我的手机号码。然后我们的一些报名的系统，还有一些像这个的 PPT， 我已经放在南区的社团，还有就是我们系联会官网，现在就可以上网去下载，然后现在可以上网去报名。以上就是我的简报，谢谢大家的聆听。那我们会播放一个影片，南区茶会的影片。谢谢大家。那以上的影片就是我们各个学校的会长们
那你们想要认识更多人吗？想要交更多朋友吗？想要交流更多的资讯，或者是有一些很难解决的问题，想要来问我们，问各个会长们吗？欢迎6月7号，我们与你不见不散，谢谢。